这是马文革对瓦尔德内尔。正手在踢拉回旋球，反手在打，好球！哇，现在3-6，3-6。一板一板的来，反拍打，正手斜线，双方展开对攻，现在是5-11，又一板，第二板，侧身，抢攻的人球出界了，一个发球13-9，反拍再打斜线。14-10，现在是马文革再发，马文革反拍在撩落点，奥运会的单打冠军实力很强。第二板，谁能够取得主动以后，对方就很难打。抢过一板，台内球，反拍在挡的时候，这球没有过去。20-13。在第四盘的第一局是马文革21-13获得胜利。现在是第二局的比赛，我们向大家介绍第二局比赛的情况。任何的手势，3-5擦网，反拍打。马文革在回球的时候，球迷一局输了，但是他在第二局的比赛里面调整的还不错。突然8-4。大家看他的落点的变化，现在是相持阶段。马文革在踢拉球的时候，哎，这球发得好，他看到这马文革呀，马文革到了反手。大家看，哇，现在是15-8。又抢攻了一板。点变化打得很多呀，现在是8球连续得分，现在20，在这一局瓦尔德内尔要拿下了，攻了一板，21-12，瓦尔德内尔胜了第二局，双方的前2局是打成1-1平。观众朋友，第四盘的第三局，也就是决胜局的比赛就要开始了，这是瓦尔德内尔对马文革。现在大家看，这是相持阶段的比赛。哎呦，真是漂亮，非常的协调，已经打了多少回合了。马文革现在2-0领先，马文革现在抢攻，哎呦，抢攻上抹了一下，正手再拉起来，侧身快，现在是由马文革发球7-5，打对攻，哎呦，回球球没有过，回球。得第三分，8球直接得分，得第三分。现在马文革发球8-6，马文革发了进网短球，成功，好球，9-6。现在马尔德内尔在这个比赛里面，确实他技术非常全面。马尔德内尔抢攻一板，第二板，好球，大家看了11-10，现在马文革发球11-10，马文革发球以后反手再撩，马尔德内尔看到对方分，马文革乐呵一分。成功一板，第二板，第三板，哦，但是瓦尔德内尔很快追上了，13-0，正手抢攻一板，马文革攻了一板，15-16，马文革现在还落后一分，15-16，现在马文革发球15-16，正手第二板，马文革15-17，马文革落后2分。抢攻，反攻，削了一板，又回去了。哎呀，高水平的比赛，现在15-18。马尔德内尔发球，抢攻，21-17，马尔德内尔胜了第三局。这样，马尔德内尔在第四盘的比赛里边是以2-1胜了马文革。前4盘。